次日一早，蓝忘机出去取个早膳的时间，回来人就不见了。阿玲、江燕离的声音传进来，蓝忘机连忙放下食盒，打开了门。师姐，忘机，阿玲在这吗？臭小子，一大早就来打扰你们。江燕离脸上有些意味深长的笑意。师姐，阿玲不在，就连魏婴也不见了。蓝忘机耳间爬上了一抹红色。我去找他们。蓝忘机说完就快步离开。莲花堂，大叔，你别着急，我马上帮你救他上来。一个时辰前，魏无羡听到蓝忘机关门的声音，立刻跳下了床，三两下穿好衣服就往外面跑。一出门就遇上了刚好来找他的金陵，就生两人一拍即合，偷偷地出了莲花坞，向莲塘边走去。也怪不得魏无羡，他早跟金陵约好去采莲蓬的，可是蓝忘机总说湖边湿气重，让他养好身子才能去，所以才有了装睡等蓝忘机离开这一幕。两人划着小船，采了满满一船舱的莲蓬，停在湖边吃得不亦乐乎。忽然扑通的一声，仿佛是什么重物坠入了湖里。魏无羡和金陵还来不及细看，就传来了一阵呼救声：救救我的孙儿，谁救救我的孙儿？大舅舅，你听，金陵，你坐好了，记住，千万不能下去。前世魏无羡的水性很好，可是这一世因为身体的缘故，师娘他们从不允许他下水。唯一的一次还是在云深不知处的冷泉，那一次他被一股怪力拖入池底，还是蓝忘机救了他。现在蓝忘机不在，金陵又小，人命关天，由不得他再深思熟虑。魏无羡跳入了冰冷的湖水中。大舅舅，魏无羡凭着对前世有水的记忆，飞快地游到那不停挣扎着的小孩身边，期间还被灌了几大口水。尽管如此，救人心切的他还是强行撑着，把人送到岸边。早在岸边等候着的老人家和金陵合伙把孩子拖上了岸。大舅舅，快把手递给我。金陵伸出小手要拉魏无羡上岸。阿玲，我正打算爬上岸的魏无羡话没说完，就发现脚被什么东西缠住，偏偏此时胸口传来一阵撕心裂肺的疼痛，他全身失力，整个人慢慢地沉入了湖底。大舅舅，大舅舅！金陵撕心裂肺地叫着，就要跳进水里。阿玲、蓝忘机和江家四人赶到，一把揪住了他。舅父，救大舅舅，快救大舅舅！金陵话没说完，蓝忘机和江澄早已跳进了水里。莲塘本就有淤泥，水并不是很清澈，两人虽然是在魏无羡下沉的地方跳下去，可是湖底黑漆漆一片，什么都看不清。蓝忘机一颗心揪得紧紧的。魏婴，魏婴，你别吓我！就在他要绝望的时候，眼前出现了一道正在下坠的黑影。蓝忘机快速地游到人身边，紧紧把人抱在怀里。碧晨感应到了危险，自动出鞘，一道蓝光斩断了缠着魏无羡的水草。蓝忘机抱着人浮出水面。阿羡，羡，大舅舅！魏无羡的墨发被湖水打湿，紧贴在他脸上。此刻他全身血色已褪尽，蓝忘机分明看到他脸上蒙上一层死气，惨白如纸，连嘴唇都泛着灰色，鼻息更是几乎探不到了。魏婴，蓝忘机按压着他的胸口。醒醒，醒醒，求你醒醒！蓝忘机一双眼睛红得似要滴血，手里的动作也越来越急。忘机，羡他好像没有呼吸了。江燕离颤抖着缩回手，跌坐在地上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！蓝忘机低头覆了下去。噗！一大口污水从魏无羡口里吐出来，他终于缓缓睁开了眼。蓝湛，魏婴！蓝忘机抱起地上的人，脸紧紧地贴在他冰凉的脸上。幸好，幸好！莲花坞，莲塘边的魏无羡仅仅叫了一声蓝湛，便昏迷了过去。回到莲花坞后，更是发起了高烧。明明浑身滚烫的他，却一直喊着了冷，好冷，浑身都在颤抖。他沉入湖中的时候，心急又发作了。老一休边给魏无羡把脉，边摇头。他身子骨本就弱，加上患有心疾，身体早已被掏空，
常人的小病小痛于他而言都是致命的。你们以后可千万不能由着他胡闹了。老一休走后，江厌离去给魏无羡熬药。蓝忘机看了看一脸疲惫的江丰年和于子渊，也让他们先回去休息。冷，好冷！已经盖着3床棉被的魏无羡还是浑身颤抖。寒冷，蓝忘机紧锁着眉头，弯腰脱了靴子，躺在魏无羡身旁，把人紧紧抱在怀里，希望这样可以给予他温暖。魏婴，蓝忘机微微叹息一声，你救人没错，可是你救人之前能否想想我？蓝忘机声音哽咽着，把头埋进被子里，任泪水肆无忌惮地流，他差点又失去他了。晨曦透过窗户，将光影打在紧紧依偎在一起的2人身上，一声鸟鸣惊醒了蓝忘机，他下意识地拢了拢怀中的人，又用额头探了探他的额头，还好，烧退了。整整一夜，他都保持着这个姿势，直到快天亮了，才合眼浅眠了一会，怕吵醒怀里的人。蓝忘机不敢起身，只是轻微地动了动身子，低头看着怀里的人，魏无羡的脸依旧惨白的可怕。蓝忘机的心一阵阵抽疼，把他从湖里捞起来后，他都没有好好睁开眼看过他一眼。一夜的高烧不退，让蓝忘机几欲崩溃。蓝湛，长睫一阵颤动，魏无羡缓缓睁开了眼。蓝湛，很久没说话，又烧了一夜的缘故。魏无羡的声音低沉又嘶哑。蓝忘机看了眼醒来的人，垂下了眼帘，担心了一夜，现在人醒了，他突然就不想理他了。你在生气？魏无羡很有自知之明地说道。也是啊，当时并未想太多，现在回想起来，自己还真有些不自量力，拖着这样的身体，还想要救别人。自己丢了命不要紧，可那会要了蓝忘机的命啊，也难怪他不想理自己了。对不起。魏无羡扯过蓝忘机的墨额尾端，紧紧攥在手里，他是真的知错了，只不过下次如果再遇到这样的事，他还会做出同样的选择吧，毕竟那可是一条命。蓝忘机依旧不理他，魏无羡却感觉到了胸口一阵湿热，头埋在自己胸口的蓝忘机肩头微微起伏着，他哭了，他又把堂堂望县阁阁主兼修仙界的仙都给惹哭了。蓝湛，蓝二哥哥，阁主，仙都大人，别哭了好不好？我错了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蓝忘机一哭，魏无羡顿时手足无措起来。你说的。蓝忘机猛地抬起头，一双凤眼里雾蒙蒙的，睫毛上还挂着泪珠。啊，我说什么？懵了？魏无羡真的是懵了，你刚说就不认账。蓝忘机的眼眶里再次蓄满了泪，他担心了一夜，这个人还有没有良心，都不知道自己错那了吗？蓝湛，要不你提醒提醒我，我说了什么？魏无羡小心翼翼地问道，怕一不小心声音大了，把那人的眼泪再次吓出来了。刚才他好像说了很多，谁知道蓝湛他说的是那句。你说下次再也不敢了。蓝忘机直起身，捧着魏无羡的脸，一字一句道，呵呵，说这个呀，呵呵。魏无羡食指轻触鼻尖，想着蒙混过关。魏婴。蓝忘机突然提高了音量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人？你有没有为我想过，你要是出了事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就那么不惜命吗？你究竟知不知道，你对我来说比命还重要，你是我苦苦追寻了2世之人，是我放在心间之人。蓝忘机越说，声音越低，最后变成喃喃自语。魏无羡身子一颤，握着墨额的手不禁紧了紧。我答应你，下次再也不冲动了。魏婴。蓝忘机正欲低头附上那苍白干裂的花瓣，一道不合时宜的声音响起，大舅舅，你终于醒了。魏无羡两眼一翻，再次昏了过去。魏婴。嘘。魏无羡窝在蓝忘机怀里，悄悄眨了眨眼。